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大开窗可以用到一些秘密武器，U+ 的防晒膜跟防晒玻璃。那大开窗其实有几个问题，就是第一个，太阳直射的时候会造成这个窗帘啊容易裂化、粉化，那木地板容易褪色、容易这个裂化，这几个问题呢，其实都是使用者会在意的问题。那这时候就可以贴上我们的 U+ 的防晒膜，就可以解决这个紫外线跟红外线的问题。那紫外线的部分呢，我们可以阻绝大概 99.9% 的这个紫外线，可以保护窗帘呢跟木地板跟一些比较高贵的家具，在东西晒的情况下可以省电 18%。 在成大的测试报告里面，同样的它可以降温大概4到7度左右的温度，其实这个窗景就会像一幅画一样，就是天会变得更蓝，那树会变得更绿，就是让整体的这个光线呢变得更柔和，更适合居住。好，我们再介绍一下我们另外一个新的空间运用的一个新产品，叫做隐视电控膜。如果空间比较狭窄，透过这个东西做空间的区隔，需要比较通透的感觉的时候，可以把它打开，然后就是视野就会比较通透，空间就会变得比较大。那需要隐私的时候可以做切换，然后变成一个私密的空间。除此之外呢，在一般居住环境如果动距比较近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应用这个产品来作为科技窗帘的取代，只要1秒就可以切换这个视窗，这样子呢保有了科技感跟隐私感的部分，很适合用在这个比较时尚的空间。